然后回到教会的时候，那时候，一进到教会啊，然后听到诗歌，那时候做敬拜的时候，一定会有快歌什么的非常喜乐的歌曲。可是我一进到教会听到那些歌曲，不管是快歌慢歌，哇，我都一直哭，一直哭，一直哭，哭到就是无法自己，就觉得啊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就真的那些歌词真的是打动到我的心。对，所以那时候才开始慢慢的回到神的面前，对，然后才开始向神祷告，向神求，就希望自己能够有一个很美好的道路，希望自己能够真的是成为家里那个帮助，并不是一个负担这样子。所以那时候当然有很长一段时间，当然还是一样没有工作，对，然后一直到了今年的1月份，就是有2个之前的制作老师，他们就突然打电话给我，他们就问我说：“哎，小美，你还想唱歌吗？”对，然后我就说我很想，我还想唱歌。对，他们说：“那你想要发行怎样的一张专辑？你想做怎样的一张专辑？”我就说，因为我自己有在写歌啊什么，我希望是可以发行自己的创作。对，然后后来他们就说：“你是基督徒吗？”我说：“对啊，我是。”然后那个老师居然说：“那我们就发行一张福音的创作专辑，你觉得怎么样？”那时候我觉得很讶异，就是我觉得这个他们说出来这句话对我来讲是非常非常的惊喜，因为这2个制作老师他们其实并不是基督徒，他们只是因为在 KTV 上面看到我可能唱了一首诗歌，然后他们觉得哇，我唱诗歌的时候那个感觉，然后那个心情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对，然后所以，而且我也没有发表过自己的创作，有啦，可能第2章的时候有发表1首而已，是很用力才拜托那老师，然后他们才愿意帮我发行，就是让我能够收录那1首自己的创作。对，然后可是对我来讲就觉得说怎么可能？因为我也没有在其他地方发表过，他们也根本没听过我的创作，怎么可以就这样愿意让我就是帮助我，然后发行这个福音专辑？然后当然那时候我听到这个，就是他们要帮我发行福音专辑的时候，当然我还是说好啊，当然很开心啊，因为诗歌本来就是自己非常喜欢的，然后而且又是自己的创作，但觉得好，然后他们也跟我回了一个字，他们说冲，对，然后所以那时候呢1月他们跟我谈，然后等到过年之后2月的时候，就开始整个制作的过程，对，然后其实在制作过程呢，每一次那个心情都非常的喜乐，非常的开心。然后每一次进录音室的时候，都会一直祷告，就希望自己能够透过自己的声音，然后去传这个福音，传这个平安，能够传播爱，传播喜乐出去。对，然后在刚开始的时候，第一首歌当然是录快歌，因为录快歌比较能够抓回原来的那个节奏感。对，可是那时候因为自己真的是太开心了，录音呢，它是一个麦，它是架在你的面前的，所以基本上不能像现在我这么活泼的一直动来动去的。可是因为我本身就是一个活泼好动的帅气男孩，一定要叫帅气，所以呢那时候，因为我有很多歌其实都还蛮喜乐的，都还蛮轻快的，所以我会不由自主，就是麦一直在那边，我就这边嘿，所以录音的结果就变成是那个歌完全没有办法录到最好，对吧？因为我一直动，然后后来一开始的时候，那些制作老师没有跟我讲，他们说啊，反正你才刚1年多没有进录音室了，这应该会慢慢改善。可是后来1个礼拜之后，他们发现哇，没有改善耶，卢学瑞，对，所以。那时候他们就跟我讲说：“卢学瑞，你可以冷静一点吗？”说冷静一点，这个不是快乐歌吗？不是这样唱很好啊。我说这样子，他们就说这样的感觉是很好，可是会变成录不到东西，因为我这样，就这首歌听不懂是在唱什么。对，然后反正从那时候开始呢，自己的心是非常的雀跃的。然后在录很多慢歌的时候啊，其实基本上。进录音室的时候，你会一直不停的反复几百遍在录，可能录一段歌词，你录一句话的时候，你可能就录几百遍。基本上一开始的时候可能会很有感觉，像之前我在录流行专辑的时候，一开始的时候就唱一些情情爱爱的东西，就可不可以爱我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就很有那个情绪。可是录了100次之后，就变成是
可不可以爱我？可不可以想我？就觉得啊，到底能不能录完啊？快点好不好？对。可是在这一次录音的过程当中呢，完全没有这样的状况。我在想，可能是这些歌真的是都是自己的生命经历，这些歌都是自己生命的过程，所以那一份感动，那份心里的那个想要传播出去的那份爱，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怎么讲？一个感觉。所以我不管再录100次、200次，那个感觉都还是在的，而且也很开心的。